大家好，这里是佛之缘频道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睡醒就来财，福运满满，喜上加喜的三生肖。生肖猴，猴年出生之人，聪明机智又睿智有余，他们善于交际，与很多人一见如故，而且做事光明磊落，所以朋友很多，喜上加喜，天丁天福天运，发横财中大奖，富贵来，不仅有望正财横财一起来，钞票滚滚进腰包，并且工作也会青云直上，财气也是一等一的好，他们财源大开，能从各个领域都能挣到钱。只要属猴的朋友们能够把握住大好机遇去努力，将会赚得盆满钵满的同时，他们桃花也会朵朵开，感情上有望遇到心上人，早日走上恋爱之路。生肖羊，本月属羊人，终于是脱离了低迷的运势，苦尽甘至，迎来了转运翻身的机遇。一来阴气财宫有三台和禄神两大吉星降临，二来还有贵人鼎力相帮，接下来的一段日子定能顺利找到好的专案和财路，赚到近期的一桶大金。生肖牛，属牛的人非常善良，总喜欢热心帮助人，他们足智又多谋，能想出很多别人想不到的鬼点子，赚钱门路从来都不缺，贵人相助，财神送财，钞票滚滚来，大富特富。属牛人运势渐入佳境，贵人不请自来，财路大开，将会是旺财多多，运势爆棚，翻身变富翁，往后的日子越过越滋润。属牛人财运一向不错，因对应财星的方位，所以对金钱有助相当的敏锐，而在明年因其命宫加禄，得玉堂吉星的加持，会有一笔横财突降，发财的机遇等住你，只需放手大胆地投入其中，必有意料之外的财富等你唾手来的，不要错过良机哦。南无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，保佑诸位全家平安顺利，吉神相随，所求如意，逢凶化吉，神智洞达，幸福如意，心想事成，如意吉祥，万事胜意，财源广进，笑口常开，生意兴隆，蒸蒸日上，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，年年有余，事事顺心，万寿无疆。真心祝愿诸位增长福寿，如意吉祥，愿三宝加持和护佑，钱财多又长寿，有钱有命花的生肖。人生在世，相信每个人都希望自己钱财在手，福禄安康，所以说富贵钱财和长命百岁其实是每个人所希望的。在我们十二生肖中，那么哪些生肖他们能够越老存款就越多呢？过了今天啥都有，有钱花，还长寿，更是不断地在走上坡路。接下来让我们和小编一起来揭秘吧。生肖牛的人和钱财缘分不深，所以早年总觉得赚钱不易，劳碌不已，就因为他们五行缺金，所以生肖牛的人不会被大财运所压倒，他们注定大器晚成，头发都花白了才发财。但有钱后生肖牛的人也注定长寿，多行善事的他们广结善缘，越有钱越慷慨大方，资助他人，知足常乐，所以心态长好，寿命更长，不但少生病，还能给后代积累不少福气。生肖牛的人就不怕钱太多，有钱心也不累，百岁是注定。生肖兔的人性格虽敏感，但却足够精明和细心，年纪太小不成熟，过了四十岁后才是如鱼得水。一过四十岁，属相兔的人的事业运不降反升，心态平和，多有财运入库，生意上的机遇反而更多，再加上他们乐观自在，横财多多益善，需要他们操心的事情越来越少。此时如果多发散兴趣，多学多思，更能发掘机遇，大发横财，老来还有金山银山花不完。生肖鸡的人命带大财格，有钱就是有长寿，从年轻到老都保持好状态，精气神十足，财运越来越好的同时，操心的也更少，因此年纪上来后事前也多了，
人也更健康了。生肖鸡的人中年以后的生活，怎么看都是好日子，不会因为有了钱就迷失自己，更不会沉溺于享乐而放弃进步。因此生肖鸡的人，就算有朝一日真的成了土豪，也绝不会短命，长寿到百年。生肖蛇的人天生爱财，有了钱财就等于有了精神支柱，就算每天只看住钱不去花，也会越发好气色，精神更加好。谁叫生肖蛇的人生来就是财命所终，钱财虽然来之不易，但注定有努力就有收获。因此生肖蛇的人一辈子都停不下来，脑子不迟钝，财运不含糊，不容易变傻，钱财也在一步步的变多，在赚到百万横财之日，也是他们长命百岁之时，注定有钱花，有福享。生肖羊的人，他们大多数都是性格非常开朗的人，正所谓宰相肚里能撑船，所以因此只要性格开朗，豁达的人才最容易长寿。生肖羊的朋友，他们不但非常的热爱生活，而且十分的喜欢去冒险探索，他们的生活可以说是非常的有趣，丰富多彩。生肖羊的人多吧，都有着非常积极向上的开朗乐观的态度，而且因此同时他们也十分会赚钱。其实他们赚钱的目的，就是为了能够让自己更好的享受生活，因此当他们老了的时候，他们的存款也会越多，往后就能舒心的便开始享受生活。生肖鼠的人，他们性格聪明机智，而且又十分的灵活好动，所以他们总是非常喜欢体验不同的工作环境，而且十分的喜欢自由。然而当人到中年的时候，他们身上背负的责任就必定会越来越大，因此生肖鼠的人在这个时候，他们能够为了家人去努力争取，所以随着年纪的增长，只要他们付出越多，其回报也就越大，而且一回头就必定会发现存款翻了几番。生肖猪的人性格非常随厚，而且心地十分善良，再加上他们非常喜欢运动，所以他们的身体素质很强，将来必定能够可以长命百岁。另外生肖猪的人其实头脑非常的聪明，而且还懂得很多赚钱的门路，他们年纪越老，人也会变得非常稳重聪明，因为赚的钱就会越多，不到短短数年的时间，他们的存款必定是翻了几倍。南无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，保佑诸位全家平安顺利，吉神相随，所求如意，逢凶化吉，神智洞达，幸福如意，心想事成，如意吉祥，万事胜意，财源广进，笑口常开，生意兴隆，蒸蒸日上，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，年年有余，事事顺心，万寿无疆。真心祝愿诸位增长福寿，如意吉祥，愿三宝加持和护佑，留下自己的心愿，在评论里点赞祝福别人的心愿，自立等人大愿就可以实现。